2026跨境出海還是好選擇嗎？多少錢能啟動？有什麼具體的形式可以選？一個人可以嗎？買課就是被騙，大佬們買過課嗎？跨境電商品牌出海最大的優點到底是什麼？2026新的一年，人們總覺得該有新氣象，暴富是不是就是這個年代最該有的氣象？那就祝你看完這一期2026跨境電商5問後，穿透迷霧，天天暴富。2026跨境電商品牌出海還是好選擇嗎？確實，跨境電商的黃金時期並非永遠存在，很多事錯過就錯過了。但如雞湯所說，最好的時機是10年前，其次就是今天。當然，前提是以今天的視角與其他行業橫向比较。2025一整年，從洛杉矶到上海、杭州到義烏，再回到家鄉小城市，調研了一些行業，也細緻地思考了自己的與身邊朋友們的生意和買賣。譬如洛杉磯的學校、倉庫、體育場館，上海的飯店、企業服務、金融、個人 IP、直播帶貨、新媒體，小城市的酒店、餐飲、茶飲、品牌加盟、全屋定制、網紅集中地打造等等等等。我把這麼多生意買賣分為4檔，第一檔是一眼梅，憑閱歷經驗一看就知道很難賺到錢。第二檔是被收割，你所把握的環節不是賺錢點，比如茶飲、餐飲品牌加盟，加盟商其實是被收割點，看着品牌方上市，门店熱熱鬧鬧，单價也不高，其實品牌方賺的就是加盟商的錢。第三檔是分存量，市场本身就不大，经濟不確定期总量還在萎縮，但進入的人偏偏在猛增，比如酒店、全屋定制。第4檔是滞後錯配，投資產出比不合適，比如倉庫、體育場館，房地產下行，消費者收入下降，但倉庫場館的租金、貸款利息和持有成本還在高位，處在滯後的錯配狀態。往大了說，就是2026年現金流比資產的賬面價值更重要。年底我反复對比，完整梳理了一下，沒有不出海就出局那麼絕對吧，但綜合比較下來，你要問我2026跨境出海還是好選擇嗎？我會回答，品牌出海、跨境電商是未來幾年內最好的選擇之一，最值得投入的選擇。2. 跨境電商品牌出海的最大優點是什麼？最大的優點我覺得是滿足。9年前開始做跨境電商，忘年交和我說這是好買賣，因為不用求人了。他們那一代人可以說所有的生意都是在求人。不用求人這4個字我也觸動頗深，現在40歲以上的朋友應該也有體會。10年前做生意，求人、喝酒、應酬基本是標配，具體的不細說了，腦補吧。而跨境電商首先能滿足中年人不求人、不應酬的奢望。之前視頻提到的朋友小 C， 大學畢業先是打了幾份工，接觸跨境電商後開始小投資單幹，幾年後年入大幾十萬。他說對以前那樣的工作和以前那樣的自己，最準的定位就是不敢喜歡人，因為以前沒錢，也看不到什麼时候可能會有錢。現在他可以開着車正規的追求心愛的姑娘，憧憬未來的婚姻生活和事業更上一層樓。跨境電商也滿足了青年人對未来生活的向往。更重要的是，還能滿足你對時間把控、個人成長、鏈接世界的需求。這是一個每天都要學習的地方，你會管理好自己的時間，推着自己成長，還會讓自己一直保持飢渴狀態，待在世界前沿，知道星鏈是什麼，知道 Ready 的是什麼，知道雅加達的超市能賣什麼，更能更早地感知到下一個可能的风口是什麼。勇敢的跨境人先享受世界。3. 2026跨境電商品牌出海有什麼好形式？現在是否是階級固化？這2年比較多的話題，從商業角度可能會更好理解。為什麼有的人是平台，而我們只能是平台上的一個商家、一個店鋪？像不像是為什麼有的人是地主，而我們只能成為他們家的店戶，包他們的地種？想過為什麼嗎？因為他们的地種了就有糧食收，交點租還能掙錢，而開墾一塊荒地投入太大，成功率又低，不適合店戶。平台就是地主，選擇做跨境電商的人，絕大多數就是新世界的店戶。所以跨境出海的好形式也無非就是選擇個平台做點小買賣，好壞就體現在平台的選擇上。好在新世界的地主為小商家做足了準備，興趣電商、貨架電商、社區電商、獨立站、眾筹站，各種平台林立供您選擇。全球跨境電商按照地理區域分類，北美eBay、亞馬遜、沃爾瑪、Target， 東南亞 Shopee、Lazada， 日本樂天、雅虎共10多個，韓國 Gmarket、Coupang 也有10多個，俄羅斯 Ozon、Wildberries、Yandex， 南美美克多、非洲 Jumia， 歐洲购物也都有自己的平台，還有現在最火的中国出海4小龍 TikTok、Temu、Shein、速賣通。按照平台基因分，沃爾瑪 Target 的英国乐购是超市電商， Yandex 是搜索引擎電商， TikTok 是興趣電商， eBay 是社區電商，其餘基本都是貨架電商。要想建一個自己的網站，選擇 Shopify，
新研發的產品想眾籌，選擇去 Kickstarter、Indiegogo。以上這麼多平台都有造富神話，但要說到跨境出海的最好形式，必須選擇一個的話，拋開特殊情況，我覺得普通大眾2026最好的選擇，首先是亞馬遜歐美站。4. 跨境電商起步最少需要多少錢？能給一個最小規模嗎？一個人可以做跨境電商嗎？前幾天00後和我聊起跨境電商，想讓我給他們一個起步的最小模型，適合他們2個人的。先說一下一個人完全可以做跨境電商，之前一期视頻极客模式一個人的跨境電商也詳細講過。它倆有2個特殊情況，首先入門跨境電商接觸的是 TikTok 買客貨盤那一套，最近已經到了花錢開美國公司這一步了。其次他们有新西蘭生活經驗，當然这個對實際做跨境電商幾乎零幫助。我給他們的最小起步模型是：1. 先開亞馬遜澳洲站；2. 選品建 listing； 3. 發貨至澳洲亞馬遜 FBA 倉庫； 4. 亞馬遜站內廣告運營 POST 的帖子運營；5. 自己尋找當地網紅創建達人數據庫。起步資金就是之前買客貨盤被騙的那些錢，應該在5萬以內就夠了。為什麼這麼設計？首先因為有熟悉感的東西入門會更容易堅持一些，有新西蘭生活經驗，所以選擇澳洲站。當然前提是我對澳洲站的實測。澳洲站競爭少，儘管2700萬人加上新西蘭也就3200萬人，但出單量還是有的，且利潤高一些。其次，就我所聽的，已經買過 TikTok 課的人，一般的利潤率、一般的賺錢速度完全看不上。澳洲站沒法媲美課程老師給的那麼高預期，但在銷售量不大的前提下，利潤會是美國的3倍。也就是說，一件商品，美國平台市場價格50美元，淨利潤5美元，折合35人民幣；澳洲市場價格可以賣到100澳幣，利潤20澳幣，相當於100人民幣。我的經驗，跨境電商這個利潤率很高了，但我不確定麥克老師會告訴他們，一般跨境電商能賺多少錢，不知是否仍然相差太遠。有人知道嗎？感謝留言。至於起步資金的5萬，開店找達人免費，產品發去澳洲的物流費可以有賬期，站內廣告費可以出單後再結賬，所以起步資金基本就是貨款。生產半個月，國際物流1個半月，銷售2個月，你的起步資金分配好，一年可以滾動3至4次，穩定後一年可以賺15至20萬人民幣。這基本就是跨境電商品牌出海的最小模型了。後續實操可以在這個基礎上做加法、做乘法，以後再聊。5. 跨境買課都是騙局嗎？大佬們買過課嗎？買課之外是什麼？首先不能一概而論，把自己的成功或者入坑經驗分享出來，甚至就是整理出來，都是值得尊敬。但看看現在的賣課情況，絕大多數是為賣課而賣課。研究了一下，第一批賣課人是不太懂跨境電商行業，但有很強整合能力的人，把網上的資料包裝成課程，邀約實戰賣家成為背書，然後賣課。第二批是在此基礎上創建了貨盤的賣課人，對這個有疑惑的，推薦詳細看看我之前的視頻《貨盤局中局》。第三批賣課人是一些想入局跨境，但買了課後發現賣課好像比跨境電商簡單多了，好賺錢多了，再結合自己的上當心理走上了這條路。其實跨境是個新興行業，你學到的東西看似有用，但絕大多數都已經是過時的，甚至很多打法資源，如果買課的人都學會了，都擁有了，紅利優勢就沒有了，直接變坑。很多操作方法，要麼平台已經更新了，要麼已經被 AI 頂替了。每天新出現的問題，不管是誰都得重新去研究，而不是課程裡可以學到的。跨境本身就是这樣一個快魚吃慢魚的名利場。其次，我身邊能看到的跨境大佬以及稍微做出點成績的跨境人，就我所知道的都沒買過課。你買的課透視一下，無非是基礎操作和各階段注意事項。你在平台開店就是平台的客戶，一些基礎操作就像是客戶操作指南，能有多難呢？各階段避坑，網上隨便一搜就能講得清清楚楚。反言之，你沒這2個基礎能力，即使買課投餵飽了，又能活下去幾天呢？跨境想做好，更重要的是你的後續能力。你要在遇到問題時知道怎麼去搜索、學習、解決；新東西來臨時知道怎麼快速利用。所以不管買課是不是騙局，其實都沒什麼必要。但有一種情況，如果你是那種需要時不時大家聚在一起打打氣、相互鼓勵的人，全當花錢買點熱血的朋友也不錯。看完我對這5個問題的回答，你應該可以看清一些事物的本質，但往往是看得越清楚的人越是迷茫，越是容易止步。羅曼·羅蘭說，世界上只有一種真正的英雄主義，那就是在認清生活的真相之後依然熱愛生活。所以着手吧，別在迷茫中消耗你的2026，哪怕先從開個澳洲站發第一批貨開始。畢竟在這個年代，能讓你真正熱愛生活的，只有你親手賺到的尊嚴和財富。感謝看完這一期，也致那黑夜中的嗚咽與怒吼。我是胡密東，祝福看完的人今年暴富。下期再見。